这节课呀，带大家来学习2个有意思的效果器。我们先来看一些样片哈。那么像这种样片当中，播放器的频谱，还有一些音乐播放器的封面，都能看到这种效果器的身影。可以看出来啊，我们 C4D 软件的应用范围啊是非常广泛的。那同学们可以利用这样的效果去制作自己，比如说抖音的封面，或者呢，比如说有的同学非常喜欢唱歌，那么唱歌的一些封面也是可以利用这种效果去完成的。我们先来看一下本节课的案例。那在这个案例当中啊，我们能够看到声音是可以控制我们3维的模型的，并且在这个样片中，我们是可以看到有一些形状的改变。那这个也是我们本节课的重点内容。先让我们了解一下本节的重点内容：一、样调效果器、声音效果器，还有继承效果器的用法。那好，让我们打开软件实际操作一下。首先我们来认识一下样调效果器。那之前我们就说过，那效果器呢多用于配合运动图形来使用。我们利用立方体克隆一些模型啊，先把立方体的尺寸啊改得小一点，然后进行克隆。那这个时候的克隆啊，我去选择对象模式的对象，并且呢去创建出来一根样调线，把这个创建的螺旋线呢拖入到克隆下边的这个对象框里。那么现在所有的立方体就按照螺旋线进行分布。我先调节数量，还可以对螺旋线调节一下它的高度。接下来我们要配合样调效果器来完成一个效果。什么效果呢？首先我们来选择克隆，然后呢再去选择样调效果器。我们看到样调效果器当中啊，这个参数里边它没有缩放，它只有位置，但位置也没有数值可以调节，对吧？那么现在呢，我们进入到效果器菜单当中，看到效果器参数里边呀，有一个叫做样调的。首先我们是可以把这个螺旋线呀拖入到样调当中的，但是我们现在看没有任何的变化，对不对啊？那我们现在再创建出来一根样调圆环，调一下大小，然后把这个圆环的2维样调线呀拖入到样调效果器的这个样调对话框中。现在我们就发现了，所有克隆出来的立方体全部转入到了圆环的这根样调线上。那么我们利用样调效果器想完成的是什么样的效果呢？就是可以通过2根不同的样调线让模型进行转换位置。那我们现在呀，看效果器当中的这个强度值，当调节它的时候啊，就会发现原来克隆的立方体会从螺旋线上转入到圆环上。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效果，对不对啊？我们看它是有这样的一个转换过程的。并且呢，我们还可以调节偏移值啊，也可以调节开始和结束的动画。那如果啊，我们去配合强度，然后再去控制它的这个终点和开始的动画，还可以调节偏移值啊，这就是样调效果器的用法，非常的简单。那我们在这一段样片当中可以看到啊，这个三角形转变成了4边形、5边形，就是利用样调效果器完成的。好，那这是我们要讲的第一个效果器。再来看一下第2个效果器，叫做声音效果器。我们现在呀，
再克隆出来一个小模型。然后克隆的模式改成是线性的，位置啊，我们现在让它是 X 轴，并且把这个克隆体啊调一下，把克隆的数量调得多一点。现在我们选择克隆啊，在克隆图标里边去找到这个声音效果器。那既然是声音效果器，一定是会通过一段音频去控制我们三维的模型，对吧？所以啊，现在我们选择了声音效果器之后，就可以通过在声音这个里边的音轨位置上去载入一段声音。我这个 MP4 的文件里边就是有声音的，把它的这个预览范围啊调得大一点，我们现在呢就可以去播放，看到这一段音频文件对于我们模型的一个影响。那它影响的是什么呢？大家想一想，它影响的就是我们参数选项卡当中的变换数值。那你看这里边开启了微指，同样有缩放也有旋转，而且在位置的里边它开启了默认 Y 轴50厘米的参数。那如果啊我把这个值变成是0，调一下 Z 轴呢，调个100的数值，那么现在这段声音影响的就是它 Z 轴上的变换，是不是啊？那好了，那首先我们了解了声音效果器是可以通过声音来控制模型的，并且在效果器菜单当中，我们还可以改一个地方，就是下边的这个探测属性的采样方式。这里边的这个采样方式啊，它给我们提供了3种类型，最常用的就是这个不符类型。我们看一下，如果我们利用这个声音效果器去模拟像播放器的频谱，通常它在进行上下随声音跳动的时候，并不是整体跳动，大家想一想是不是这样啊？通常它都是每一个方块自己去进行跳动，对吧？比较独立，那也就是我们现在选择不符看到的这种效果，对不对啊？我们再把参数啊调回到 Y 轴上来，调得大一点，然后再去播放，看一下效果，对吧？那如果我们觉得它跳起来的这个高频的位置不够高的话，我们可以调什么呀？我们是可以进入到参数选项卡里边来调这个位置的 Y 轴的。比如说现在我把它变成了1000，我们现在看到最高频的位置啊已经变到了 Y 轴1000厘米，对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再去播放，就能看到整个的频谱跳动的频率是非常的大的，对吧？那这个呀，就是我们声音效果器的用法，也非常的简单，对吧？好，我们接下来呢，再了解一个效果器。那这个效果器啊，也比较有意思哈，它叫做继承效果器。在哪儿啊？在我们克隆图标当中的这个位置。那什么叫继承呢？首先呀，我们来创建一个克隆体。再小一点哈，然后创建一个比较大一点的立方体，我再创建出来一个球体对象。我把小的这个立方体啊去进行克隆，然后克隆模式选择对象，并把我们的立方体啊拖入进来。这个时候呢，我去增加数量。我们为了提高速度啊，把这个实例模式啊改成是渲染实例。然后呢，再复制一组克隆体，把克隆的对象换成是球体。
有一组克隆出来的是立方体的模型，有一组克隆出来的是球体的模型。我们现在呢，选择立方体的这个模型去使用继承效果器。然后我们发现参数当中它只是开启了位置缩放、旋转的勾选，没有参数可以调节。所以它的主要功能就在于效果器里边的这个继承模式。怎么来继承呢？我们现在把我们的这个克隆体放入到继承效果器的对象选框当中，并且呢，把下边的变体运动对象点开。这个时候我们把立方体和球体都关闭掉。通过效果器当中的这个强度值，大家就会发现可以让两个克隆体之间产生变体运动动画。这是继承的第一个用法。我再来总结一遍哈。首先，继承的第一个用法就是完成变体运动的动画，也就是变体运动的过程从一个模型转成另一个模型。那怎么实现的呢？选择克隆体，然后呢，我们选择继承，把另一个克隆体拖入到继承的对象选框当中，就可以完成它的变体运动对象效果。一定要开启这个勾选。那么继承的第二个方式叫做动画，什么意思呢？我们现在再重新创建一个场景，我创建出来一个圆锥体，我给圆锥体录制一段动画。那这个圆锥体呢，就有这样的一个旋转动画。现在我创建一个胶囊模型，去进行克隆。并且调节一下它的尺寸和数量。这个时候我们去选择克隆，再去选择继承效果器。那么现在克隆体要继承的是什么呀？是我们这个圆锥体的动画。选择继承进入效果器选项卡里边，我们现在把圆锥体拖入到对象选框中。那么要把继承模式改变一下，因为我们要继承的是什么呀？继承的是动画，对不对？所以选择动画这种模式。现在我们再去播放，发现克隆体的动画就是我们圆锥体的动画。但是现在它会整体去计算，是什么意思就是把克隆出来的所有模型看成是一个整体。那我能不能让每一个模型都去计算圆锥体的动画呢？我们来选择继承，在这里边还可以去控制变换空间。那现在是生成器，是整体计算的，在这里边我还可以去选择节点。那我们现在再去播放的时候，发现它是每一个模型独立去计算的，并且呢，还可以调节它的步幅间隙。比如说，我调整到10，或者是调整到5，发现每一个模型它都有一个偏移的过程。什么偏移呢？就是时间偏移。那这个就是我们继承效果器的第二个用法。再总结一下哈。首先，继承效果器是可以实现变体的运动的，那也就是从一个三维模型转成另一个三维模型，但一定是什么呀？运动图形，对不对？那第二个用法呢，就是可以让运动图形去继承某一个模型的动画。好了，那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第三个效果器。那再来总结一下哈，我们讲了样条效果器可以让模型在两个不同的样条之间进行转换。第二个叫做声音效果器，通过一段音频来控制三维模型的变换。第三个呢，就是继承效果器，通过继承效果器让两个运动图形之间产生变换。
并且呀，还可以让运动图形去继承某一个模型的动画。那好，那我们现在呀，要结合声音效果器和样条效果器来完成今天的小案例。首先，我们进入到我们的工程文件当中，先来看一下这个动画。也非常的简单，对吧？先来新建一个场景，然后呢，我们来创建一个平面，再新建一个材质球。这个材质球啊，不需要反射啊，让我们这个颜色通道暗一点。拖给我们的模型对象，调整一下角度。然后呢，我们去创建样条线，对不对啊？这个二维样条的形状啊，大家是可以根据自己的想法去发挥的。可以创建星形啊，老师这边啊就创建多边形啊，那默认多边形它是一个6边的，对吧？改一下平面，调整成 X 轴和 Z 轴的，调节一下大小。我再调节一个合适的角度。然后我们来创建3维小模型进行克隆。老师这边呢，去创建一个宝石体，小一点。选择克隆，把宝石体拖入到克隆里边。这个时候，这个克隆要选择对象模式，对吧？要把多边形放在对象框里边。我为了稍后复制的时候啊，好进行区分，所以现在我要把这些克隆体和多边形啊全部更改名字。那么首先呀，我把多边形改成是6边形，然后克隆体呢也改成是6边克隆。好了，克隆体的数量我们要调整一下，并且选择6边克隆啊，增加进来一个随机效果器。再开启缩放，再把原来宝石体大小调整的再小一点。那么调节的这些数值啊，都是参考数值，同学们可以去自定义数值哈。那好，最外侧的这个6边形啊，老师就做好了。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利用声音去控制我们的模型。怎么办呢？选择6边克隆，再去选择我们的声音效果器，然后进入到效果器菜单里边，载入一段声音，对不对呀？好，现在呀，声音就会对模型产生影响了。但是我们一定要进入到参数选项卡里边啊，去调整一下位置，对吧？因为我希望我们的声音控制的是位置上的变化。那如果同学们也希望这段声音去控制缩放和旋转的话，那同时要开启缩放和旋转哈。老师这边希望它只控制位置，但是我要看一下这个位置控制的对不对哈。它变成了上下，所以呢，在时间上边哈，有的我是看不到它的，怎么办呀？我把 Y 轴啊变成是0啊，只让它控制 X 轴向。我们再来播放一下，对吧？我让它是一个-50，这样就会沿着我们多边形向外去进行移动了，对吧？好，再回到效果器选项卡里啊，我去把采样改成是不符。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效果。好，这就是我要的第一个效果。接下来呢，
我来把六边克隆加上六边进行打组 Alt 键加 G， 然后再做一个重命名，按 Ctrl 键复制。展开之后，我把六边形的边呀调整成5边，并且再调整一下大小。然后呢，进行重命名让它是5边。再按 Ctrl 键，再复制出来一个，我先把它重命名，让它是4边。展开，把里边的6边呢也调成是4边，再调的小一点。这个时候6边克隆的数量呢，我可以调的再多一点，并且把里边的这个宝石体呢再小一点，而且还可以增加其他的模型。比如说现在我希望呢在这里边再增加进来一个球体对象，那么就是球体和宝石体2个模型产生克隆。复制出来的这3组它是都受到了随机和声音效果器的影响的，是吧？我为什么要复制出来5边和4边呢？我要做一个样调效果器的转换。首先我去选择5边或4边的克隆体，然后增加进来一个样调效果器。那现在我这个样调效果器是加载到了4边克隆里边，对不对呀？那接下来选择样调效果器，把我们5边里边的这个2维样调线拖入进来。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就是5边形和4边形的转换对吧？那当我去调节强度值的时候，就变成了5边转4边的效果。那我来录制一段动画，在0帧的时候呢，在样调效果器的强度前边点一次，变成红色小点，然后呢，再到10帧的时候，把这个强度值调到100，前边的这个地方再单击变成红色小点。那现在就有了5边和4边转换的过程。我时间滑快再拖到20帧的位置，我再去把强度值变成是0，我让它做了一个循环。但是我希望在这段样片当中4边形和5边形始终保持着循环动画。那当然第一个方法呢，就是让我们这个关键帧不断的重复，我来复制关键帧，对不对呀？但是还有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在这儿呢，老师分享给大家。首先去选择开启关键帧的参数，也就是这个强度，对吧？单击鼠标右键，选择动画。我们之前有讲过显示函数曲线，对吧？点开它。现在把所有的关键帧 Ctrl 键加 A 全部选中。在功能菜单当中有一个轨迹之后命令，这里边它有一个叫做重复之后的，只要我们选中这个命令，现在关闭时间线窗口，我们再次播放，会发现5边和4边的转换不断的在循环。好了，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个样片当中下边这些小样调的效果。同学们在做的时候可以让它更丰富一点，可以创建不同的样调线，并且呢去创建不同的3维模型来进行克隆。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做一下上边的这个跳动的频谱。怎么来完成呢？首先我们来创建一个模型还是创建一个立方体。我们进入到正视图或侧视图当中，调整一下它的位置。如果我们希望跳动的这个频谱它是以最下边为基准的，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个细节这个地方是很容易出错的也是一个易错点。那是什么呀？
就是轴心的问题。现在模型的轴心是在中心上，所以稍后不管我们是否更改声音效果器里边的那个采样不符，它都会以这个点产生变化。那么如果我希望它是以模型最底部来进行上下跳动，一定要改的是轴心。怎么来改呀？首先把我们模型C 掉，对吧？选择网格菜单，找到轴心里边的这个轴对齐命令，然后要把谁去调整一下呢？ Y 轴，对不对？把 Y 轴调到-100，点击执行。现在就把我们的轴心移动到最下侧的位置了。我们现在呢，以当前的这个模型去进行克隆，但是克隆出来的是网格排列模式吗？不是哈，我们改一下给它改成是线性的，然后把 Y 轴呢变成是0。我们看一下调哪一个轴向最合适我希望它是从左到右的一个排列方式，那现在是不是应该调节 Z 轴对吧？那我现在来调节一下 Z 轴，把数量调得多一点，整体移动一下位置，再调节一下角度。好了，那接下来我要做的就是选择克隆，增加我们的声音效果器，载入一段声音。现在播放就有效果了，对吧？但是还要改什么呀？把采样改成是不符。还可以通过参数里边的这个 Y 轴来控制一下它最高的那个点，对不对那如果同学们还希望这个方块产生一个渐隐效果，比如说有大有小等等的，我们还可以添加其他的效果器来控制模型，对吧？我们选择克隆，然后增加进来一个不符效果器，把不符效果器的这个缩放调得小一点。现在再去播放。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给我们的模型去赋予材质。首先增加进来一个发光的材质调节一下颜色，把它赋予给我们这个克隆对象，然后按住 Ctrl 键再复制出来一个，我们再换一个颜色。而且大家还可以在纹理通道里边加进来一个渐变，渐变里边可以载入阈值这里边我们可以挑选其他的颜色，是吧？把这个颜色给到其他的模型上，让这个颜色更丰富，是吧？然后选择渲染设置，增加进来全局光照。我们可以把这个主算法里边的饱和度调得亮一点。现在渲染看一下效果。那我们再增加进来一个天空，并且呢，还可以把我们发光的这个亮度调得高一点。这个发光也调到200。这样就可以照亮环境了，是吧？再调整一下数值，全局光照里边把我们这个强度呢也提高一点，饱和度呢让它再亮一点。那现在我们看，这是我们最开始的效果，那么这个是我们增加了亮度饱和度的效果。我们来增加文字，可以直接使用我们运动图形当中的文本，对不对
调整一下 H 轴和 P 轴，对吧？然后再把我们这个文字啊调的小一点。输入你喜欢的内容。那老师这边呢，就输入我们这首歌的名字。再调整一下大小。还可以进入到字句里边，调整一下它的垂直缩放。我们再把这个发光的材质丢给文字，然后再增加摄像机，进入到摄像机视角，进入到细节选项卡里边来开启前景和背景的模糊。那我们到顶视图里边来调节一下焦点，对吧？再进入渲染设置中增加进来景深，把我们的景深模糊程度调得高一点。现在我们来看单帧的效果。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本节课的案例。最后大家还可以通过渲染设置当中去开启这个魔术子弹的调色插件来去调节色调。我们开启它，选择这个魔术子弹插件，并且打开它的面板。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预设里边找到你自己喜欢的色调，然后点击确定，再进行渲染。好，这就是我们本节课的案例。我们再对案例做一个总结。首先可以考虑让多边形二维样条作为克隆对象的路径，试着增加随机和样条效果器，那让克隆模型产生变化。然后呢，再增加声音效果器来载入喜欢的音乐，控制模型的变化。最后呢，可以配合渲染设置的魔术子弹调色插件来更改色调。接下来大家到女娲云教室实操一下。我们再对知识点做一个总结。一、样条效果器可以让运动图形在两个不同的二维样条之间转换。二、声音效果器可以通过一段音频控制模型的位置、缩放和旋转等变化。三、继承效果器可以让一个物体的位置、角度和动画等传递到另一个物体上去。那也希望同学们一定要坚持学习，那么每一节课都是一个崭新的开始。只要同学们坚持，日积月累就会有非常大的改变。那这节课呢就到这里，下节课再见。